小兰可以给我涨点工资吗？你要是不涨工资的话，我就不干了。涨工资可以啊，你要是能把那边那个车修好，我就给你涨500块钱。这个车怎么了？这么大的声音你没听到吗？听到了。你踩一下离合器。离合器干嘛？还真的是，离合器踩下去就没有声音了。小兰，我知道是哪里坏了。你刚刚跟我说要涨工资，要说话算话。那你说一下这个车是哪里坏了？一踩离合器就不响，肯定是分离轴承坏了。我觉得不是，不信的话我们可以把它拆下来看看。可以啊，那我们拆吧。先把车开上举升机，然后把上面的东西都拆光。像这个电瓶是必须要先拆掉的，然后就是空气滤芯的盒子。现在拆的这个是挂挡线，上面拆完了就把机脚拆掉，然后把车顶起来一点点。好，停。先把轮胎拆掉，我都是习惯性用脚踹一下，因为有的轮胎确实很紧。然后把方向球头拆掉，这个拆掉之后方向就不受控制了。然后把减震器拆掉，然后继续把车升高，用支架支撑起来，因为我感觉这个举升机不是很安全。小天，你看它这个变速箱油这么脏，肯定变速箱有问题。然后把半轴拆下来放在筐里面，现在还剩最后一个支架。可以抬变速箱了，这个变速箱很重，我现在要去叫另外一个师傅过来帮忙。快点，快点，太重了。甘师傅，那边抬变速箱帮一下忙。好的。晃，使劲晃。小兰，怎么啦？加油！你稍等一下。掉了，慢点，慢点。把它放在地上。我先去看一下那个车。你是来修车的吧？对，我想换一副新的雨刮片。我看你这个车像是新车呀。我想换一副好一点的雨刮片。我先上车给你看一下吧。你这个不是雨刮片的原因，是玻璃上有一层油膜。你看这些白乎乎的就是油膜，到了晚上有灯光照热，就像这个样子。什么油膜这么严重？洗不掉吗？油膜是非常顽固的，一般的清洗液很难洗掉，直接把它喷在玻璃上，然后用毛巾来回的擦，直到把油膜擦干净为止。雨刮片上面也喷一点。现在我再去喷水刮一下，看看有没有清洗干净。哇，现在玻璃干净多了，没有了油膜，就不怕下雨天刮不干净了。原来是这样啊，我还以为是雨刮片不行了呢。小兰，快点过来看一下，怎么样了？是不是分离轴承坏了？这个轴承是好的呀。会不会是你用手转得太慢了？不可能，你好好想一下，当我们踩下离合器的时候，摩擦就会推动分离轴承。离合器的作用就是让发动机和变速箱分离。正常来说，这根轴会一直转。当我们踩下离合器的时候，这根一轴就不会转了，所以声音就不会响了。现在你知道是哪里坏了吗？知道了，是一轴的轴承在响。那就把变速箱打开看看吧。把变速箱放在桌子上，把档位控制器拆掉，然后把变速箱打开，后面还有一颗大螺丝。看一下是哪里坏了，暂时看不到。这个是倒档齿轮，可以拿掉的。这个是一轴，这个是二轴，这个是差速器。这上面有3个轴承，不是这个，这个没有声音，这个也不是。这个声音比较大，但是下面还有2个轴承，一起拆下来看一下。把它放到这里。这个轴承也是好的。看一下这个轴承，这个就是一轴的轴承。小雕，你听一下是不是这个声音？对，就是这个声音。这个间隙也很大。我们仔细检查了一下，齿轮都是好的，就是这2个轴承坏了。换2个轴承的话，大概100多块钱，但是加上工时费和齿轮油的话，大概要1000块钱。小兰，每次让你涨工资，你都用车来考验我。你要是不想涨的话，就算了。其实干修车这一行最主要的是看技术，还有就是勤快和干活的速度。行吧，再给你找300块钱，把这些都清洗一下吧，我去买轴承。小兰，你起床了吗？
姐，你怎么来了？你姐夫的驾证拿到了，但是他倒车的技术一点都不行，昨天差点撞到人了。他的车没有雷达吗？没有，我就是想让你帮他装一个。姐，你先别上来，我还没有起床，我先把衣服穿好。今天就穿这个衣服吧。雷达我都买好了，你装一下多少钱？我不敢收你的钱，我怕妈妈骂我。走，下去吧，我看看你买的雷达是什么样的。你看看吧，买了700多块钱，不知道好不好。有8个雷达，一个摄像头，一个开孔器，这个还不错哦。那赶紧装吧。先用胶带拉一条直线，确定雷达的位置，然后把保险杠拆下来。下雨了，我们拿到里面去。用笔做一个记号，然后用电钻先打一个小孔，把纸胶带撕掉。现在使用开孔器，把螺帽扭上，然后用扳手扭紧，这样一个孔就开好了。现在开第2个，这个也开好了。第3个、第4个，现在开始装雷达。这个是后雷达，这个是前雷达。把这个线捋一下，看看够不够长。这么长肯定够了。把雷达的插头插上，雷达都是一样的，但是安装的位置不一样。这2个右就是最右边的，然后把双面胶撕掉，直接粘在保险杠里面。这个是右中，装右边第2个。这个是左中，就是左边的第2个。最后一个左。现在4个都装好了，现在把它装到车上去，把线从这里穿进来。现在后面的雷达已经装好了，然后把雷达线从这里拉出来，把这个线埋在这个下面，然后把这根线接到这个显示器里面，这个壳子拿掉，把2颗螺丝拆掉，然后导航就可以拿出来了。你把这个拆了，4S 店还会不会质保呀？这个不影响的。昨天你姐夫把车开到4S 店去保养，4S 店让他清洗节气门要200块钱。那他清洗了吗？没有，节气门有必要清洗吗？如果脏了的话就需要清洗。那我也不知道它有没有脏呀。姐，你把后面那个插头给我一下。是这个吗？是的，有了这个转接头就不会破坏原车的线路。雷达后面的线插这里。后，前面还没有安装，这个是接前摄像头的。现在开始装前面的雷达，也是先把保险杠拆下来。这次就凭感觉打4个孔，这个地方转出来是白色的，是因为它做过油漆，刮过腻子。然后用开孔器开孔，1个。2个、3个、4个，还好没事儿，直接粘在保险杠里面。摄像头先扎起来，因为还不确定安装位置。现在把保险杠装上，然后把这个线从这里穿进去，需要绑一根铁丝，这样穿起来的话更轻松。然后先把铁丝穿进去。现在把前面的雷达线插上，前摄像头插上，然后把导航塞进去。现在发动。姐，你坐进来挂一个前进档。好啦，能看到我吗？能看到，你头是反的。现在把摄像头固定在这里。我现在在中间吗？在中间。这个雷达会不会响？会响。这个呢？这个也会响。这个也响。这个都是好的。你再挂倒档看一下后面。后面有条狗啊！阿黄，走开，走开，过来，过来，走，来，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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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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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过来，会。这个人是在向我招手吗？你好，你有什么事吗？你好，你知道小安来修车怎么走吗？我是导航过来的，到这里找不到路了。你是来修车的吗？我就是小阿兰。我的车空调坏了，在别的修理厂他们修不好，我想开到你这边来修。怎么可能修不好？你是嫌贵吧？真的修不好，都修了1个星期了。那你把它开过来，我看看吧。你可以送我过去吗？就是前面这个修理厂，这个老板我认识。我去把车开出来，你等我几分钟，很快的。走吧。回来了。你看，这是他们给我加的冷媒，都加了1箱了。这么严重啊？对啊，这一瓶50块钱，我的车在他们那里停了1个星期，现在玻璃都看不清了。不会吧？你这玻璃不是挺好的吗？怎么跟你说呢？我刚刚在路上喷了点水，它就刮不干净了。你不要着急，我帮你看看。你说的是不是这种白乎乎的东西？
对对对，以前也有，但是没有那么严重。这个都会有的，和你修空调没有关系。快帮我看看空调吧，我就想知道哪里坏了。好的，把管子接上就能看到了。蓝色接低压，红色接高压。你这个压力没有了，应该是被他们放掉了。那现在怎么办？我先用这个打气的，先给你测试一下，看看是哪里漏。把管子接上打气，150的时候关掉。现在是150个压力，等20分钟之后看一下还会不会下降。20分钟后，老板，你这个空调好像没有地方漏呀，现在还是150个压力。我就感觉不是很凉快，吹出来的风像自然风一样。那这个也没有办法，我还得给你加2瓶冷媒测试一下。可以的，你加吧。加冷媒之前需要抽真空，大概抽个10分钟就可以了。开始加第1瓶。第1瓶已经加完了，现在加第2瓶。加不进去了。老板，你去把空调打开。空调打开了。开了吗？没有反应。关掉再开。指针有一点反应，说明空调电路是正常的，问题可能出在空调泵。现在上架子，把轮胎拆掉看看就能确定下来了。现在可以看到空调泵了，你再去开一下空调。打开了。关掉。打开。仔细看空调泵中间的螺丝，有时候转，有时候不转。好了，问题找到了。是什么东西坏了呀？我拆下来你就知道了。把空调泵的螺丝拆掉，把皮带拆掉，把空调泵拿出来。就是这个东西坏了。哪里坏了？能看得出来吗？把它打开看一下。这个是离合器，就是这个缓冲橡胶坏了。这个换一个要多少钱呀？这个不贵，100-200块钱，但是不一定能买得到。如果换一个总成的话，就要1000来块了。其实电焊焊上也能用，但是没有橡胶的缓冲，可能用不了多长时间。大家好，我是小阿兰。今天的这个视频，希望大家能学到知识。空调坏了有很多种原因，你们可以关注我，以后就可以学到更多的知识了。昨天我们的车被刮了，今天用了200块钱在凹凸租车上面租了1辆车。你们绝对想不到200块钱能租得到1辆奥迪。今天我们就开这辆奥迪去给一个粉丝修车，来看一下车主给我发的视频，绝对是排气管。走，出发。嗨，小兰，终于见到你本人了。小兰，要是我车不坏，都见不到你本人了。你再发动一下，我听一下是不是排气管有问题。小兰，咱们先吃个饭吧。每天看到你视频，都幻想着和你一起吃个饭。真的吗？那我请客。怎么能让你请客呢？必须我请客。走，小兰上车。小兰，你这个声音听到了没有？听到了，就是排气管。好，走，今天带你去吃国际连锁小吃。走。就是这里了，小兰。炸！小兰是吃鸭腿饭还是吃鸡腿饭？都可以。要么吃鸭腿饭吧，鸭腿大一点。这鸭腿好像是比鸡腿要大。小兰，你吃饭的时候真好看。师傅，下雨了，你帮我去拿个纸板可以吧？啊，好的，我现在就给你去找。小兰，今天找你修车不单纯是找你修车，今天还有一份礼物送给你。这是我买给我前女友的，她不和我结婚的，这是我送给你的。天哪，这也太贵重了，我不要，还是继续修车吧。好吧，我想想，你开着奥迪，我开着力帆，我这也不算是自卑吧。等等，你说的是我刚刚开的那个奥迪吗？对呀。那是我在凹凸租车上面租的。啊，那是租的。是的，凹凸租车上面车型品牌多，新人租车才45块钱一天呢。现在还有盲盒机制，我本来是打算租桑塔纳的，结果运气好，200块钱就租了1辆奥迪。车虽然是租的，但是你这个礼物也太贵重了，我不能要。那好吧，那你帮我看看车吧。排气管还没掉下去，再把后面2颗螺丝拆掉就可以了。
哎，慢点。是不是来听一下就这里响？你帮我去后面扶起来，我把这个看一下能不能倒出来。哦，好的。在这里出不来。出不来。不行。只到这个位置。你这有没有切割机啊？我们给他过开。有的，有的。我现在去给他做一个剖腹产手术。用笔做一个记号，盘完了等会儿装不上去。故障原因就是这个3元催化散掉了，把东西取出来之后，按照原来的位置焊上去就可以了。剖腹产手术已经完成了。这样传感器先给它反过来扭5、6圈。你去发动一下试一下。声音没有了吧？这么大个东西搞出来肯定没有的。啊，那今天就辛苦了，让我帮你收一下工具啊。看你这 2.0T 的涡轮增压的。你到底会不会修车啊？动不动就说我发动机坏了。如果你给我把发动机换了，还是找不着怎么办？能打着的。好，那你换吧。老板先用叉车把车厢升起来。今天在这双手操修车，先把电瓶桩头拆掉。马达的螺帽扭下来之后，再给它扭上去。这个大飞扳是可以伸长缩短的，伸长之后就像公斤扳手一样。轻松拆掉一个马达，传动轴拆掉，还好不漏油。这个是升车厢的液压油，用千斤顶把变速箱顶起来。这个变速箱有点钝，等会儿找个人来帮忙。快来快来！先吃饭吧。还没有拆下来吗？快了快了，我把饭吃了，马上继续拆。继续拆发动机。这还化油器的。老板说这个化油器比发动机还贵。机脚拆掉，发动机就可以下来了。把那个加长大飞杆给我一下。这个加长的就是省力。螺丝扭松了，再把扳手缩短，再顶高一点。进气管、发电机。你什么时候装好了？我还要回家种。你还会养猪吗？我不太会，我老公会。我老公是农村的，我也是农村的，但是我不会养猪。这个车今天也修不好，要不你打个车回去吧。把分边器齿轮磨掉。你为什么给我把新的齿轮磨掉了？不磨掉的话，这个盖子盖不上。你赶紧打车回去吧，我这里正好我也要下班了。明天一定能发动。今天和舅舅一起来跑代驾，顺便带你们了解一下现在跑代驾还赚不赚钱。舅舅，你跑代驾有多久了呀？半年了吧。那舅舅，你一个月能跑多少钱？1个月3、4千吧，晚上6、7点到12点钟左右。那一天差不多4、5个小时啊。差不多。舅舅，那我可以看一下你的收入吗？可以啊，这个是我1号到17号的收入有2505元，每单差不多40块左右吧。舅舅，你一天大概能接几单呀？3到4单左右吧。1个月的话有3000多到4000块吧，半年的话跑了有1万来块钱了吧。哇，那可以耶！是吧？哦，确实挺好的。哎，我接单了，那你等一下啊，好吧，我先走了。那好的，那舅舅拜拜。我舅舅1号到18号赚了2500多，我今天要是1单都接不到，我就不回去。你好，需要代驾吗？你好，需要代驾吗？不需要。你好，需要代驾吗？大哥，需要代驾吗？不用。那里面人多，都是吃酒喝肉的，我去看看。你好，需要代驾吗？
可能是现在太早了，等他们喝醉了，我再去问他们要不要代驾。先玩会儿游戏，领点钱吧。你们可以点击我左下角链接进入游戏，这个游戏登录就送188现金，再领个礼包码，保证你加速升级领800现金。现在已经8点了，再等等吧。代驾，代驾！来了来了，老板，我看你也没喝酒呀。我就是太累了，不想开车。这个了，这应该能放得下吧？把垫子拿出来。第一次干代驾，问一下。谢谢啊。还有点小哎，这后备箱。走吧。等一下，你开慢一点，我的车减震器坏了。那你怎么不开去修呢？平时太忙了，没有时间。平台有规定，必须要戴口罩，还要戴白手套，系上安全带。老板走了，怎么这么快都睡着了？看来这个老板真的是太累了。他这个好难搬哦。老板到家嘞，这男人也挺辛苦的，让他多睡一会吧。刚好我可以把他的减震器修一下。师傅，我给你发个位置，你带上工具和减震器，快点过来。福特福克斯。你把车子停起来，我才能开。这个雨刮片还有点紧。扣子拆完了吗？拆完了。上面3颗螺丝先拆掉。终于修好了。老板，到家嘞！您的减震器我也给您修好啦。师傅，我先回去了。我是小阿兰，现在已经凌晨2点了，这是我回家最晚的一次，拜拜了。这个车的问题比较严重，如果你能修好，我就按师傅的工资给你。大家好，我是小兰，我现在在广州，这里是一个大城市。我今天打算去一个修理厂去面试，看看这边的工资怎么样。我后面这里是一个修车市场，这边生意比较好，我过去问问还招不招人。这里还有一个女生在洗车。你好，你们这还招人吗？你是来应聘洗车吗？不是的，我是来应聘修车。那你帮我洗一下，我去找店长。嗯，好的。嗨，美女，过来一下。你好，先坐。听说你来面试修车？是的，我想先了解一下工资。你有修过车吗？修车几年了？我修车有3年了。我们这边吧是包吃包住，工资呢得看你技术。有很多修车的都喜欢夸大自己，明明修了1年车，他都修了3、4年。要不我今天就开始上班，先干1天活，然后下班之后再看技术谈工资。这样也可以，正好今天有个挺耐修的车，他一会儿就过来，咱们等他一下，好吧？好的。老板，我的车还是不行啊，越来越严重了。这是咱们新来的师傅，具体情况你跟他说一下。哦，好。你好，我这个车就是油门踩不起来，油耗还有点高。之前多修了一些什么呀？换了汽油滤芯，还有空气滤芯。很脏吗？很脏，换了之后好了很多。好的，我知道了。好。哎，等一下，这个车的问题比较严重，如果你能修好，我就按师傅的工资给你。好的，那我先试试吧。他这个车应该是排气管堵住了，我现在把排气管拆掉，然后开出去测试一下。如果恢复动力了，就说明我的判断是正确的。先给它喷一点除臭剂，看看这个有没有堵住，有一点点堵住了。它这个是有2个3元催化，后面这个已经有一点堵了，上面那个肯定更严重。现在开始拆上面一个。一共有3颗螺丝。
开掉了。现在把车顶起来，试试看能不能把排气管拿出来。这个三元催化在这个位置，这个口这里看不到，所以说不知道它有没有堵住。现在把车放下来，出去跑一圈就知道了。师傅，咱们上车试一下。这声音怎么这么大？正常的，走吧。现在动力很足，可以的，就是排气管噪音太大了。为什么排气管拆掉就好了？因为你的三元催化堵住了，废气排不出去，所以就会加不上油门，没有动力。就是这个，最起码堵住了70%、80%，最好的办法就是换一个。这个堵住是什么原因造成的？有很多种原因，比如使用了劣质汽油，还有就是长期在工地上行驶，灰尘比较大，在市区里面等红绿灯走走停停，这样最容易产生积碳。但是这些积碳前期都是可以清洗、可以预防的。像燃烧室里面的积碳，有燃油宝可以清洗，三元催化也有专用的清洗剂。以前我去修车，也有人让我清洗，但是价格很贵。现在有那种免拆清洗的，加在油箱里面就可以了。这种可以啊，挺方便的，在哪里买啊？粉丝们，其实我这次来广州就是为了深度了解三元催化清洗剂的这款产品。因为这个产品比较特殊，很多人都搞不明白为什么把它加在油箱里面就可以把三元清洗得干净。其实这个原理解释起来需要很长的时间，但是我们有实践证明，有很多用户用了这个三元催化清洗剂之后，三元催化里面的积碳就从排气管排出来了。而且这个产品有权威的质检报告，除碳率高达96.3%。它的使用方法也很简单，直接把它加在油箱里面，1箱油加1瓶，然后它就会顺着油路，再经过发动机燃烧，最后再通过三元分解，把附着在三元上面的积碳直接从排气管排出去。公里数不超过2万公里的，使用1瓶就够了，后续每隔5000公里使用1瓶，公里数比较多的就连续多使用几次。这个好像是堵住了，那这个洗不了，你就帮我换一个新的吧。好的，那我去给领导说一下。店长你好，问题已经确定了，是排气管堵住了。你先坐吧。排气管堵住了，你能确定吗？确定。我帮他把排气管拆掉，然后开出去试了一圈，动力就恢复正常了。那确实是，那是三元那一节堵住了吧？是的，堵得很严重，清洗的话可能很难。那就换一个吧。三元催化价格很贵，你跟客户说了吧？这个我还没有跟他说过。没事，一会儿我过去跟他说。那你这个技术还可以，人也很机灵，判断问题还很准确。这样，我给你师傅的待遇，7500一个月，包吃包住，你觉得怎么样？那你们这边学徒多少钱一个月？学徒是3000到4000，中工是5000到6000，师傅的话是7000到1万。你后面要是干得好的话，也可以给你涨到1万。要不这样吧，老板，我也是第一次来到广州，我还想了解一下其他修理厂的工资待遇。我再考虑几天，然后再给你答复，可以吗？好，可以啊，没问题。来，喝茶。其实也没什么考虑的，我已经打算回去了，而且这边的工资跟浙江也差不多，反正修车还是得看技术。前面这个车应该是坏在路上了。你的车坏了吗？对呀，发动机冒烟了，还流了好多血。我是修车的，我可以帮你检查一下。发动一下。看到没有，这又流新的血了。我看不到哪里漏，我要把车顶高一点。看到了吗？看到了，你的水箱坏了。水箱坏了会滴血吗？你这个不是血，是防冻液。你看，防冻液有绿色的、红色的。对了，小美女，你有没有男朋友啊？我还没有男朋友，怎么啦，叔叔？我给你介绍我儿子吧，他工作稳定，开的都是奔驰。算了吧，你看我脏兮兮的，我先给你把水箱拆下来吧。先把车开进来，今天宁波的温度是40度，把遮阳伞打开就不怕太阳了。车主该不会是在给他儿子打电话让他过来吧？我得赶紧把车修好，不然他儿子看到我脏兮兮的多不好呀。然后把这个车开进去，熄火了。又熄火了，它这个发动机有点问题，油门踩大一点。我这个车太老了，它就容易熄火。你这个节气门需要清洗了，这个进气管破了就很容易进灰。你看这么脏。你这个电脑挺准的，我也想买一个，会不会很贵？
这个是车主版，连接智能手机就可以使用，价格只要几十块钱，在我视频下方小黄车就可以购买。你叫什么名字？我叫小兰。今年多大了？23。和儿子年龄差不多。你的车怎么坏到这里了呀？就开着熄火了，然后发动机冒烟。你渴不渴？我帮你拿瓶水喝吧。你先喝口水吧。谢谢。师傅，你看，就是这里和这里漏水，这可以修吗？这个换一个的话也就200-300块钱，我感觉没必要修。那就换一个吧。那我现在去买。现在去买？要不等一下吧，我儿子马上就到了。我很快的，我买完水现在马上就回来了。今天我要修的就是前面这个车，师傅，一个档都挂不进了吗？对，一个都挂不进了。我来看一下，可以挂，这是因为我没有发动，发动试一下。现在发动机1000转，离合器也踩到底了，挂档都挂不进。不过它的离合器有一点问题，太轻了。这个修一下要多少钱？还不确定是什么问题，你来踩一下离合器。我踩到底了。看到了吗？就是这里漏油，再踩一脚。现在风泵已经不会动了。你这个是离合器风泵坏了。小兰，我是很相信你的，你别套路我。我朋友就是修车的，他说压盘坏的。他有没有说换压盘多少钱？他说600-700块钱就够了。我今天150块钱就可以给你修好。那当然最好了。那现在开到修理厂去吧。不能挂档怎么开啊？我教你，在没有发动的情况下关1档。现在不使用离合器把这个车开回家。在没有发动的情况下先关1档，然后启动马达，这样就可以成功起步了。然后不踩离合器，轻轻踩一点油门就可以挂到空档，再轻轻踩一脚油门就可以挂到2档。发动机的转速和码表的转速刚好匹配，档位就可以自动吸进去。用这个方法，3档4档都可以挂。到修理厂了，先把机盖打开，把风扇也打开。现在把旧的风泵拆下来。为了碎银几两，为了3餐有汤，为了车呢。就是这个里面密封圈漏油，然后把新的装上。这里面还有价格啊，价格多少我就不跟你们说了，反正150还有赚的。然后把新的风泵装上，加入刹车油，然后踩离合器放空气，这个要先用脚把它勾起来，多踩几脚它就会弹起来了。踩住，放空气，好了。现在风泵会动了，之前是不会动的。现在挂档试一下，先启动发动机，然后踩离合器。现在可以随便挂档了，就等着车主来提车了。修车赚钱养孩子，昨天赚的500块钱还没来得及花，今天又要开始赚钱了。老板，这里。又来生意了，希望是个大单。我最喜欢修发动机了。有时间吗？帮我看一下车，我那车打不着了。咋回事啊？有电吗？我不懂，我刚买的2手车，就在旁边村子里面。我们外出修车要收费的，如果只是搭电的话，50块钱。可以。我已经到车旁边了，是一辆老款的敞篷跑车。现在按这个启动按钮没有反应，仪表灯会亮，变速箱是 P 档，喇叭又特别响，刹车也踩了。再量一下电瓶，12.5伏。什么问题？还没有这么快，我要把车顶起来检查一下。师傅，你那个车多少钱买的？我那车买亏了，2万1买的。2万1不是还好吗？买个敞篷车。这敞篷坏的，买的时候他跟我说自己花几百块钱就修好了，结果我问修理厂要2000多，北京还是车件。你这个车是在哪里买的？朋友介绍的，专做2手车的。要先把这个护板拆掉。
Later， 你这个车可能是马达坏了，你进车里面，我叫你启动你就启动，我给你测量一下。先把马达的插头拔掉，启动，灯亮了，说明是马达坏了。再来一次。好，老板，新的马达，欧宝的车子，马达多少钱？价格问到了，380块钱。新的还是二手的？是新的。能不能换个二手的？我这个车问题太多了，我真的打算把这个车给它卖掉。二手的没有，要不我给你拆下来看看还能不能修。啊，这样也可以。Later， 马达终于拆出来了。进口车的设计真的好难弄啊，扳手都放不进去。马达没有反应。依旧在对岸走得很慢，任由我独自在这美与现实之间浪漫。过了很久终于我人抬头看，依旧在对岸等我我难。哎，这样修一下要多少钱？收你150吧。你修一下怎么这么贵啊？你什么也没有换啊？你这个马达多难拆啊！我这样一拆一装，2-3个小时总要吧，而且还是外出修车。可是你这什么也没有换啊！你要是这样说的话，我建议你换个新的，有质保。这个修好了，说不定过2天又坏了。算了，你就把这个装上去吧。师傅，装好了。你下次买二手车千万要找大平台。知道了，以后买车子到瓜子二手车。师傅，你现在进去启动试一下吧。好嘞。发动一下。好了，打着了。老板，我那个车子又打不着了。在哪里啊？还是那个实验村。那边太远了，100块钱。你能不能便宜点？都找你打点好几次了。你那个车的电瓶不行了，上次让你换，你又舍不得。主要是我那个车是新车，买来就这样，刚开始停半个月就会打不着，打着之后又好了，现在停了1个星期就打不着了。那你换一个新的好一点的不就好了？电瓶不都一样吗？能好到哪里去？走，我现在带你去看一下。我们平时用的都是铅酸电池，大多数用个3-4年就坏了。你看这些旧电瓶，都是最近这段时间换下来的。现在好一点的车，我都是推荐客户更换这一款旭派的钠离子启停电池，因为它性能稳定，寿命更长，是普通铅酸电池的5倍。我看看，这个咋那么轻啊？因为它是钠电池啊，和普通铅酸电池的材质不同。那用了2年坏了怎么办？如果你用的是这一款普通的铅酸电池的话，质保只有1年。但如果你更换的是这一款旭派的钠离子启停电池的话，厂家给的质保是3年。这样的话我就放心了。那去给我搭电，打着了我开过来换。不用这么麻烦，直接把这个电瓶带过去，把它装上就可以了，这样还可以省100块钱的搭电费。那走吧。解锁，把后备箱打开。没电了，开不了。没关系，这个有机械钥匙，按钮按下去，机械钥匙一拔就出来了。把门把拉开，把机械钥匙插进去，扭一下，把机械钥匙拿出来，把机盖打开，这里面有一个正极，需要用一个电瓶给车辆供电，才可以把后备箱打开。来电了，这样后备箱就可以打开了。你这个电瓶用了多久了？2年多吧。哇，这个传统的铅酸电池好重啊，我估计用不了几年就要淘汰了。哇，还是这个新的轻。对了，我这车带有启停功能，你这个电瓶能不能用啊？那太适合不过了，在市区里面行驶的过程中，频繁的启停操作会导致电池充放电次数增多，这对于传统的铅酸电池而言，深度放电